临江仙，宋·房间，宋·苏轼。忘却成都来十载，燕君未免思量。平江清泪洒江洋，故山知好在，孤客自悲凉。座上别愁君未见，归来欲断无常。殷勤且更尽离伤，此身如传舍，何处是吾乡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忘掉了成都那些事儿已经有十多年了，但是因为你的到来，使我不得不再三思念。今日送别，请你将我的伤心之泪带回家乡，洒向江头一调。我又何尝不知道故乡的好啊，自己飘零已久，复归无日，自成天涯孤凉客。那种悲凉的愁绪你不会知道，早已被我吟断的衷肠已不会再过分忧伤。今日殷勤给你送上离别的酒宴，希望你能尽兴。我的身躯就好像船舍一样辗转流离，何处才能是我的家乡啊。